芙蓉泣泪香兰笑。妙手仁心总是春，愚者丹心即是人。大大东风细雨来，芙蓉堂外涌清雷。妙手仁心总是春，愚者丹心即是人。五千年前，天庭叛乱，蚩尤偷袭昊天，将昊天击落凡间，紫薇星灭，众仙陨落。一千年前，昊天驱逐天魔族，一统九州，度化众生，历亿万劫，终为千古一帝。星鼎登基，众神朝拜。道充而用之，祸不已，愿喜似万物之宗。我将此生托付给蓬莱，愿一世平安。心动，只要你们都能好好的，便是最大的幸事。先生升级的姿态总能让妾身心动。升级了呀，主人好棒啊。主人像极了湘君那样强大。诗与酒我都想要，蓬莱的安宁我更想要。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古人今何处。见主人这卓越的身姿，煞是心动。我虽无用，也想为蓬莱出一份力。蓬莱是我最后的净土，谁都不能破坏它。主人比那董仲渊厉害得多，又升级了。若非当初我手下留情，怎么会留着蚩尤活到现在？
候飞得比塞外的鸿雁还高。只要我还活着，绝不会让大荒遭到丝毫破坏。守护东海是我的职责。先生升级的姿态总能让妾身心动。主人尽解了仙君那样强大。主人，快请上新的座驾，带人家兜兜风呀。蓬莱是我最后的救援，谁都不能破坏它。有主人在，亦不用漂泊此生。我只想着一世安宁，事实却不如人意。有主人在，
不用漂泊此事。主人煞是厉害，又升级了。若是蚩尤再想破坏这里，我绝不会轻饶。升级了！仙君那样强大，故人无归路，思乡已无路。先生升级的姿态，总能让妾身心动。为主人这卓越的身姿，煞是心动。主人集结了仙君那样强大，若是蚩尤再想破坏这里，绝不会轻饶。升级了呀，主人好棒啊！东海是鲛人的地方，绝不能给魔族。